第5艘055型驱逐舰延安号将在正月服役，同时003航母也将下水。这一幕说明了什么？055大驱在航母战斗群中的作用有多大？中国海军发展又有多快？近日，社交媒体上的照片显示，一艘还未刷号的055型驱逐舰正在海上进行最后的测试。而据知情人士透露，这艘055型驱逐舰即将在中国农历正月，也就是春节期间正式服役。而这将是第5艘服役的055大驱。根据网上资料，055大驱5号舰将会命名为延安号，以纪念中国的革命圣地。其舷号为106，由大连船厂建造。在2018年7月的时候就已经下水。延安舰的服役将是中国海军在2022年第1艘服役的军舰，这也为中国海军新一年的建设开了一个好头。去年的时候，中国海军共新增17万吨军舰，继续占据榜首的位置，其中就包括3艘055型驱逐舰。2021年3月，102拉萨舰服役；4月105大连舰服役；11月103鞍山舰服役。另外，055大驱首舰南昌舰于2020年1月正式服役。而除了新一艘055大驱的服役，还有一件事儿值得关注，那就是正在江南造船厂建造的003型航母。此前，美国智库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的专家就预测，根据卫星图上的进度，003型航母最早将会在2022年2月下水，而最新卫星图也印证了这个说法。从今年1月初的卫星图来看，003航母的3条电磁弹射基本安装到位，其中1条电磁弹射的工棚已经拆了，说明完全装好了。另外，现场也在吊装1台升降机，而003航母共有2艘舰载机升降机，剩下1个月时间装好另外1台也不是问题。也就是说，春节期间003航母就已经达到了下水的条件，届时延安号服役，003航母一同下水，无疑是给中国人民最好的春节问候。从近年来中国海军发展脉络来看，2022年无疑是中国海军的一个节点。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是在2022年之前，中国海军已经服役4艘055型驱逐舰。按照配置来说，中国现役的2艘航母都可以分到2艘055大驱，也就是说，中国已经完全能组建2支满编的航母战斗群。而2022年又是003航母下水的时间，之后中国将围绕着003航母来打造新的航母战斗群，包括新型军舰与舰载机，2020年空警600的首飞与2021年歼35的首飞，都在为将来003航母的服役做准备，而其护航编队的建造同样不会停下来。根据南华早报的消息，如今第1批8艘055型驱逐舰已经全部建造完毕的情况下，2022年第2批055大驱也将开启建造。而如此多的055型驱逐舰下饺子，证明中国绝不满足3艘航母的配置。美国专家认为，未来15年内，中国将会打造6支航母战斗群。如此规模的航母编队，使得中国海军能在亚太地区完全突破美国的岛链封锁。中国加强航母战斗群的建设也是有道理的。2战后，航母成为完全取代战列舰的存在，就是因为航母作为舰载机平台，拥有夺取制空权优势，而一旦占据高空，战场优势就会变得特别明显。航母战斗群主要起到制空与防空的作用，既要夺取制空权，又要防止对手夺取制空权。以海4代歼35为代表的舰载机编队，主要作用就是争夺海域制空权。而以055型驱逐舰为代表的护航编队，主要就是起到防空作用。那么055型驱逐舰在航母战斗群中具体能干什么呢？055型驱逐舰作为排水量达到12500吨的万吨大驱，吨位全球排名第2，仅次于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不过，相比较造价过于高昂、技术不成熟，无法实现大批量建造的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055型驱逐舰则拥有成熟且创新的计划。像双波段雷达和112单元的垂直发射系统，这意味着055型驱逐舰可进行远距离空间探测以及远程火力打击。由于看得远、打得远，055大驱在航母战斗群中作为盾舰，充当防空主力。一艘055型驱逐舰拥有的导弹垂发单元顶得上2艘052D 型驱逐舰，大量的坑可以容纳更多导弹，可同时发射巡航导弹、反舰导弹和防空导弹等，实现对海、对空和反潜无死角覆盖。而且055大驱带上更多的防空弹，可以解放052D 和054A， 将其更多参与反潜等任务。此外，055大驱可作为核心舰，在航母的支援下，作为登陆舰队的侧翼掩护，
配合战斗机把防空圈往外推，甚至能单独作为核心舰配合一定数量的掩护船只去完成对地打击任务。根据央视的透露，新一批055型驱逐舰的建设还将进行升级，使其具备反低轨卫星和隐身目标的能力，并且可能加装激光武器、电磁轨道炮等先进装备。055型驱逐舰与003航母都是中国海军地位的体现。如果说003航母的问世代表中国缩小了与美国航母实力的差距的话，055型驱逐舰则成为中国甩开美国成就世界第一驱逐舰的象征。毕竟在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因中看不中用而胎死腹中，连美国未来的 DDG-X 驱逐舰计划都被认为是对055型驱逐舰的抄袭，在美国国内引起了极大争议。随着越来越多的055型驱逐舰服役，这艘万吨大驱已然成为中国海军远洋编队或航母编队的带刀侍卫，充当旗舰和指挥舰的角色，其将大幅度提升中国海军编队的综合作战能力，同时保证了航空母舰远洋作战时的安全。而且随着新的航母建造计划开始，中国海军军舰下饺子的行动在未来10年依旧会成为常态。随着2020年中国航母战斗群的节点来到，更多的计划展开，促使中国海军战力倍增。根据美国国会出台的一份针对中国海军近15年来变化的报告，从2005年到2020年这15年间，中国海军增加了117艘各类军舰，而美国海军仅增加了5艘。在2005年的时候，美国海军拥有291艘军舰，中国海军仅216艘，比美军少了75艘。到2020年，美国海军拥有296艘军舰，而中国军舰数量达到了333艘，比美军还多了37艘。除了数量的增长，中国海军军舰的吨位也在呈现指数型增长。在2010年后，过去中国海军为弥补近海能力不足，而大量建造的022型导弹艇就几乎没有增长。与之相对的就是056护卫舰爆炸式增长。在10年的时间里，中国海军新增了50多艘056型护卫舰，但是在去年的时候，有消息传出，中国海军一口气将22艘056型护卫舰退出海军序列，移交给海警部门。因为大批055型驱逐舰与052地形驱逐舰的服役，使得中国航母编队拥有更丰富的选择，不需要056型护卫舰来撑场面。另外，中国将在短短10年内打造3艘航母，短短2年内下水3艘2栖攻击舰，都是出人意料的成就。可以说，中国海军将迎来一个全盛时期。海军的建设关乎着一个国家的经济地位与安全稳定。为了配合中国新时期的经济战略，扩大海军规模也是势在必行的事儿。因此，虽然中国海军近年来的迅速壮大看起来很夸张，但一切又在情理之中。